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依然是肖战。Help me to love like you loved, to serve like you served, to speak only words of truth. Help me to care like you cared for a world in despair. Help me to love like you. There are lots of different people from a lot of different places with a lot of different points of view. There's a lot of debating, a lot of speculating.Hello， 最近过得还好吗？你们的每一封来信我都有认真读，总在想自己也要对你们说些什么，所以我也想写一封迟来的回信。一直以来的陪伴，长久以来的支持，谢谢你们。闲下来看看你们记录给我的生活，看到大家的关心和鼓励，看到我们一起经历的这些年，都会有满满的幸福感。没错，很多人是因为阿玲认识我，了解我，很开心这几个月我能成为你们记忆里的一部分，还会有新的故事等着我们一起奔赴。这个夏天风起风止，一切又回归平静，只有迎风的树干低语。下次见我会更挺拔，保持炙热，坚持下去。或许前路未必是光明坦荡，但一定充满无限可能。热爱可抵岁月漫长，彼此保护从来不是说说而已。让我们一起变成更好的人吧，成为彼此的骄傲。不要太担心我，我会照顾好自己的，你们也要照顾好自己哦，这是新的约定。